很古老的一个村落。这个村落里，应该说王都好了。这个故事是发生在王都，有一个姓白的王子啊，他诞生在那边。姓白的这位王子啊，他就是刚出生，他是一个生性开朗且活泼的人，只要有他在的地方，都会很热闹，气氛都会很好。有一天，有一个商人找上了我们的白王子，卖了他4具木偶给他。从此之后，那个王子因为买了木偶，所以他的个性就变得相当的古怪，开始不与人说话，自己在房间里默默的跟木偶聊天。有一天在晚餐的时候，他没有来吃晚餐，国王非常的担心，所以国王就到了他的房间敲敲门，想关心一下我们的白王子有没有发生什么事。结果没有人回应他，这下国王急了，他就直接把门撞开，但是他撞开过后，里面没有看到白王子，而是看到了5具木偶在跳舞。那我们的白王子究竟何去何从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让我们欢迎下一组 Mr. Hoa and the